情就是命令，防控就是责任。原则上，疫情得到有效控制前，大学生不返校，高校不开学。通过线上教学方式展开教学。
想对东施说一句好久不见。人生最美好的不是相遇，而是重逢。很久没有回到学校来了，感觉这么空旷的校园特别不习惯。虽然身处在4000多公里外的新疆克州，但是我对东施的思念没有间断过。最想见到我的同学们，还有我的老师们，没有最想，都很想。很多同学可能就是最后一次见面了，想到这里还是非常的难过。没有办法再跟这个校园待得久一点，再久一点。特别想跟我的室友们一起拍毕业照，然后和室友们一起吃一顿饭，然后卧谈会，和同学们一起逛逛后街。一起在食堂再吃顿饭，就想着看电线花有没有路，想和同学们一起去吹一吹学林的风，希望和他们一起能够再去操场散散步。机会的话一定再回来向老师好好道个别，我们能好好的道别，然后能好好的在一起聚一聚，聊一聊我们四年发生的故事。一切的东西我觉得都是我最宝贵的回忆，在师大十年我最美好的记忆都在这里面。对我的同学说一声江湖路远，未来再见。遗憾的同时，我也对未来充满期待吧。期待我们能够在东施再一次见面吧。对于未来最好的慷慨，就是把一切都献给现在。无论我走到哪里，我都会记得东门迟到。我非常感恩母校的培养，想对母校说谢谢。祝愿所有的我们都能够前程似锦。我希望能够在自己的岗位上强师报国，求实创造。